新冠后如何恢复健康？想锻炼但总是很累，也不敢做常规的运动，不如试试呼吸训练吧。欧美在放开以后，发现呼吸训练能很好的帮助新冠后的康复，特别是能增强心肺功能，缓解身体疲劳和心理的低落状态。我根据欧美的专业内容，结合自己多年的呼吸教学经验，设计的这套新冠后的康复呼吸法，每天做5分钟，加快康复速度。我们一起来吧。第一个动作，手指交扣，掌心向外，开始吸气，慢慢向上，呼气向下。我们先让肺部活动起来，做8次，吸气向上，呼气向下，慢一点，充分吸气，充分呼气。如果鼻子堵住，也可以用嘴巴呼吸。最后2次，吸气，呼气，吸气，呼气。感受一下自然呼吸，然后我们会锻炼肺部的后侧。第2个动作，双手抱拳，吸气的时候，拳头用力向前，这样肩胛骨之间会扩张。呼气的时候，手臂放松，肩膀向后。做8次，吸气，拳头向前，呼气，肩膀向后，吸气，向前，呼气，向后。感受每一次向前时背部的扩张。最后2次，吸气，呼气，吸气，呼气。感受一下自然呼吸，然后我们会锻炼下肺部横膈膜。双手掐住腰部，呼气排空，好像把腰围掐到最细，然后放松，吸气，让腹部充分扩张。这样的腹式呼吸能够锻炼横膈膜，而且按摩内脏。做8次，呼气，腹部内收，排空，吸气，腹部扩张，吸满，呼气，向内收紧，吸气，向外扩张。如果刚吃完饭或者肠胃不舒服，可以做得轻柔一些。最后2次，吸气，呼气，吸气，呼气，放松，感受一下自然呼吸。接下来2分钟的屏息练习，我们会锻炼心肺功能，把吸气拉长到4拍，屏住呼吸4拍，然后呼气4拍。先一起呼气，准备，吸气，2、3、4，屏住呼吸，2、3、4，呼气，2、3、4，吸气，2、3、4，屏住呼吸，2、3、4，呼气，2、3、4，吸气，2、3、4，屏住呼吸，2、3、4，呼气，2、3、4，吸气，屏住，呼气，吸气，屏住，
继续保持节奏。在屏息的时候，注意胸腔中是否有异样的感觉。如果不舒服，那么在吸气的时候，可以吸得浅一点。同时在呼气的时候，让身体放松。最后2轮练习。在通过屏息让心率放慢以后，我们最后做一个加速心跳的练习。开始快速的呼吸，做20次。你可以根据自己的能力来选择呼吸要加快多少。感觉随着呼吸变快，心跳也开始加速。在20次以后，做一次深深的吸气，屏住呼吸。这一次屏息根据自己的舒适度，屏得久一点。在呼气的时候，张开嘴巴，发出放松的叹气声。很棒，恭喜你完成了今天的练习。感受一下自然呼吸，感受肺部规律的扩张和收缩。感受我们活着，活得好好的。祝你获得强健的心肺，去畅快地呼吸新鲜空气吧。拜拜。